姨娘。哎呀，雪儿，你看看今天来了什么贵客了。三爷。嗯，好，一块坐。在这儿做什么呀？我让大厨烧几个好菜，拿几坛好酒到我房间里，大家一起热闹热闹。好啊。是啊。哎，你干什么？不能进啊，今天停业。停业啊？停业也改变不了你们这里为非作歹的勾当。哎，这什么人？快快拦住！好，三爷，您里边请。你给我站住！进去！别别别！请请请请请请！不能进去！放开我！放开你！哎，你谁啊？我找你当家的，人呢？你算哪根葱啊？找我们当家的？老娘就是当家的，想干嘛？好，马上把翠竹姑娘给放了，否则我去警察署告你们逼良为娼。是你没说清楚呢，还是我没听明白啊？找什么猪？谁逼良为娼了？翠竹，哎哎，干什么干什么？放开！小差，小差，是你吗？是你吗？哎哎，不是，你们干什么呀？老板，你们放什么呀？放开我！你瞧他那样，放开我！别乱动你！别动啊啊！放开我！哎，你别乱动你！放开，小差，别往前走啊！小差是我，三爷，小差，我先回房间了。小差不能进去，你放开我！小差是我。你认识我了，我是李寒。什么小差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小子，小差，告诉你，九号公馆开了十几年，还没人够胆进来跟我说我逼良为娼。今天我给你个机会，你倒是问一问，在这儿谁被逼良为娼？啊？更何况九号公馆是男人作乐寻欢的地方，我们伺候的是大爷，有钱的话就欢迎光临，没钱的话就滚蛋。来川，哎，送客！哎，你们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小差，小差是我，小差。哎呦，三爷，你看来一个疯狗似的臭小子，把我们几个丫头吓得花容失色。要不是您在后面镇着，不知道要出什么乱子呢。九姨娘啊，要怪就怪你，怪我？敬仰一些啊，招蜂引蝶的奇花，偶尔飞进一只苍蝇，也不足为怪吧？啊？三爷，您真是会打比方，我算服了您了。喝酒，喝酒。走啊，走啊，走！哎，今天晚上不醉不归啊，给三爷喝个痛快，一定要喝痛快。